爱情哪需要合约？哎哎哎，这是聪明人的创举，是你不懂欣赏吧？跟你们赌，这次换你跟我们赌了。要赌就赌大一点。修电脑、做作业，就赌这两样，敢不敢？好啊。阿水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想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你相信阴谋论吗？不懂。怎么跟你说？我会算命，最近你会有事情发生。